欢迎回来，今天新闻报。接着带您看到，桃园机场第三航厦预计在明年底完工。桃园机场公司也规划，未来3楼为出境层，4楼为入境层，中间会以透明电梯串联，增加通透性。而且主体航厦将会规划5个登机口，另外有92处自助报到柜台，占整体报到柜台近一半，达到高度智慧化。交通部长陈世凯也指出，第三航厦出境大厅大幅增加自助报到柜台比例，有近半数都会采用自助报到，并且也会搭配行李储存器，让旅客可以不必受限起飞前2个小时才开柜台处理的限制，也可以提早储存行李，更透过智慧化设备分配行李，让时间的利用可以更加弹性。好，我们这个桃园机场的 T3航厦是我们在10大建设之后最大的一个单一的公共建筑。好，那这个航厦对国人来讲，大家都相当期待，因为我们第一航厦使用了40年，那第二航厦也使用了差不多20年。好，那一代都差不多20年。好，那第三航厦是我们最新的一个航厦。那第三航厦有几个比较大的特色。好，第一，它相当的大，它差不多有16个足球场这么的大。好，那透过16支的巨柱把这个天花板撑起来，所以这个天花板大概是全台湾最大的一个天花板。也就是说，这个室内空间大概是一个全台湾最大的一个室内空间。我们光是在屋顶的这个排水的这个公里数啊，排水管的这个公里数，大概就有10公里这么长这么远。好，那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巨型的一个建筑。那除此之外，更重要的是，它跟现在国际的这个航空站或者是在这个机场的这个趋势是相同的。第一，我们未来在 T3航厦会有大量的自助报到的柜台，好，跟过去大家习惯的这个人工报到会有点不太一样。那第二就是说，我们在 T1 跟 T2 时常在上楼下楼的时候，我们是透过这个手扶梯跟电扶梯。那其实这会有一点点小小的安全上面的风险，所以我们在 T3航厦，我们总共装置了18座的大型的电梯，好，让所有的民众、所有的旅客在进出的时候，在上楼跟下楼的过程当中，可以透过这个电梯来做进出。那另外一个特色呢，就是说我们未来的这个机场，在出境跟入境的过程当中，因为我们的场域相当的通透，所以入境层跟出境层彼此看得到彼此，还整体的内部的空间也会相当的漂亮跟舒适。好，大家现在在北廊厅应该感受得到，好，大家可以看到上面的这个云顶天花板，好，这个云顶天花板我们上面的云顶的支柱，总共里面再加外面会有大概14万支，好，14万支，相当的多。那另外一个特色是，如果媒体朋友们有看到上面的电灯，好，这个电灯除了下面有照明的功能之外，它上面还有一个 RGB 的灯 ，RGB 的灯就是红色、绿色加蓝色的灯会往上照射，会往上照射。也就是说，当它往上照射的时候，我们的天花板会变色，所以这个天花板到时候也是一个相当精彩的部分。好，在出国旅行的时候，好，在我们的机场。除了舒适度必须要满分之外，整个氛围、整个灯光，我们也塑造得相当的好。过去我们的机场，在刚刚的简报里面，大家有听到，在2个小时或2个半小时之前，机场才会开柜台，好，航空公司才会开柜台。那未来因为我们大量使用自助报到，所以大家如果要更提早来到机场也没有问题。透过自助报到，如果你提早3个小时、4个小时，直接透过自助报到把行李直接寄进去，那我们会帮你管收好，并且把它运到该去的航班跟航机的地方，所以你就可以很安心的在机场里面待3个小时、4个小时都没有问题。那因为我们这个桃园机场已经成为亚太的枢纽机场，尤其我们在这个整个东南亚要到北美洲的这个转机的这个客人，已经占到我们整体的这个航运量已经接近20%了啦。那北廊厅很感谢桃机公司跟我们所有的同仁，大家努力已经呈现在国人的眼前。好，那我们目前都在进度上，我们希望说在明年底也可以把这个主体航厦呈现给国人，让大家看到一个崭新最新一代的这个机场。好，台湾睡眠医学学会在近日公布全台首份的睡眠呼吸中止症调查结果，发现有49% 的民众有打鼾情况，几乎每2人就有1人受影响。而另外有14% 的民众曾在开车或是骑车时感到非常的想睡或是差点睡着，
显示睡眠问题以及缺氧造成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已经成为健康以及公共安全的重要隐忧。以为打鼾只是睡得香吗？根据台湾睡眠医学学会首度公布调查结果，发现全台49.6%的人有打鼾问题，更有14%的民众曾在开车或骑车时差点睡着，显示睡眠问题及缺氧造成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不仅影响健康，更已成为公共安全隐忧。打鼾跟呼吸中止其实还是两个不一样的事件，但是大部分有呼吸中止的人，超过将近一半的人会打鼾，主要影响目前证实最多的应该是脑血管、心血管的相关的问题，它会增加高血压、心律不整、心脏衰竭，甚至于中风的风险。那除此之外呢，有些人还是会影响到我们脑部的血管，可能会造成我们一些退化或者失智的风险增加。那还有一些是会造成我们新陈代谢的影响。睡眠呼吸中止症跟打鼾其实是一个相当普遍的一个问题。49.6%的人口，接近一半的人其实都有受到打鼾的困扰，这是远远高于我们原本的预期。那它不只是影响夜间的睡眠，也影响白天的精神，也会影响到家人，甚至造成大众行车的一些安全。所以及早的诊断，及早的来治疗。职能治疗师大陈老师每小时呼吸中止次数高达48次，经过治疗后不仅不再经常头痛，也给自己和另一半一个健康的睡眠环境。让我很担心的事情是，我每一个晚上其实正在经历一个极度大脑缺氧的状态。我觉得最大的改变应该是说，我家现在变超安静的，我现在也精神比较好，而且早上头也比较不会痛，甚至是我太太现在的睡眠品质，不要觉得打呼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，说不定这其实你的身体正在求救的状况。以上是今天的敬天新闻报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会。